在这个单元，我们要讲的是 Excel 的函数应用不分部门流水号，什么意思呢？请我们看一下结果这个工作表，就是说我有3个部门，但是3个部门呢的流水号呢必须要连着的从1、2、3到13、14到26、27到39，有没有？它全部都连在一起，有没有？连在一起那基本上这要怎么做呢？要怎么做我们用范例工作表来说明。首先第一件事情，我们把 A 栏框起来，框起来后呢，在常用这边我们选寻找与取代里面的特殊目标我们要找的是空格找空格。找完以后呢，我们就打公式等号 max 我前面这一格注意到我前面这一格有没有冒号里面的最大值加1，就是把我前面这一格的资料有没有最大值加1然后按打勾，对不对？但是我们这边注意到，因为你是什么框了很多储存格，有没有要套一样的公式，有没有那我们就是按 Ctrl 加 Enter 键Ctrl Enter 键，这时候你会发现一个很好玩的事情，它全部呢是各个部门1到13，所以3个部门都是1到13可是呢，我们不是要3个部门都1到13我们是要干什么？接下去接着的，所以你要知道原因出在哪里？出在这里，第一个 A1 这边你没有把它锁定所以每一个都是抓前面那一格的干嘛？加1。那刚好呢，部门上面都有标题，所以干嘛？每个都干嘛？每个部门都从头开始，所以你一定要把干嘛 ？A1 把它锁起来是从 A1 开始累加的那好了以后，一样按 Ctrl 加 Enter 键这时候你就要看到1、2、3到13、14、15、16，一直到20几、26，然后这边27开始有没有？到39，它就会干嘛？流水号接连连续的